在這個世界上，有一種痛是沒有任何藥物可以治癒的，那就是當你看着通訊錄裡那個熟悉的名字，知道無論你撥打多少次，對面再也不會有人接聽了。當你回到家，習慣性地喊了一聲爸、媽或者那個人的名字，回應你的卻只有滿屋子的寂靜。當你看見街角某個熟悉的背影，心跳漏了一拍，衝過去卻發現只是個陌生人，那種心被硬生生彎掉一塊的感覺，那種被世界遺棄的孤獨感。我相信屏幕前的你可能正在經歷，或者曾經經歷過。這裡是意識覺醒，記得按讚、訂閱並打開小鈴鐺，這樣您就不會錯過我們的新影片。我們從小受到的教育告訴我們，人死如燈滅，心臟停止，大腦關機，這輩子就結束了。我們要面對的是永恆的黑暗，是徹底的虛無。那個人變成了照片，变成了回憶，最後變成了一捧灰燼。這也是為什麼我們如此恐懼死亡，如此害怕離別。因為在我們的認知裡，死亡等於永遠的消失。但是，如果我告訴你，這一切可能都是錯的呢？如果我告訴你，那些你以為永遠離開你的親人，其實並沒有消失，他們只是換了一種形式，甚至他們此刻就在你身邊，只是你看不見。請先別急着滑走，也別急着說這是迷信。今天這個視頻，我不想講鬼神故事，也不想灌心靈雞湯，我要和你聊的是科學，是當今世界最前沿的量子力學，是諾貝爾物理學獎得主的研究成果。現代科學正在一步步揭開那個困擾人類幾千年的終極謎題，死亡或許根本就不存在。請準備好紙巾，深呼吸。接下來的20分鐘可能會徹底顛覆你的世界觀，甚至治癒你心中那個流血的傷口。首先，我們要問一個最根本的問題：你是誰？你可能會指着自己的身體說，這就是我啊。但真的是这樣嗎？如果你剪掉頭髮，你還是你嗎？是的。如果你不幸截肢了，你還是你嗎？是的。現代醫學甚至可以置換心臟，置換器官。科學告訴我們，人體所有的細胞每7年就會徹底更新一次。也就是說，7年前的那個你，在物質層面上已經完全不存在了。那麼，那個始終存在、那個感受着喜怒哀樂的你，到底是什麼？答案是意識 （consciousness）， 或者用我們更熟悉的詞，靈魂。長久以來，主流科學界唯物主義認為是大腦產生了意識，就像燈泡通電發光一樣。燈泡碎了，大腦死亡，光、意識自然也就滅了。但是，美國著名的科學家、維克森林大學醫學院教授羅伯特·蘭薩 （Robert Lanza） 他提出了一個震撼全球的理論，叫做生物中心論 （Biocentrism）。蘭薩博士說了一句非常狂的話，他說：“不是宇宙創造了生命，而是生命創造了宇宙。”這聽起來很玄，但其實道理很簡單。我們來看看物理学中最鐵律的一條能量守恆定律，我們在初中物理就學過。能量既不會憑空產生，也不會憑空消失，它只能從一種形式轉化為另一種形式。你想一想，驅動你身體運轉的那股巨大的能量，你大腦裡那數以億計的神經元電流，那些承載着你對父母的愛、對孩子的牽掛、對愛人的誓言的能量，在心臟停止跳動的那一秒，它們去哪了？物理學告訴我們，它們不可能噗的一聲就沒了，因為能量是不滅的。蘭薩博士認為，死亡其實只是我們人類意識產生的一種幻覺，因為我們太依賴眼睛了，我們以為身體壞了，生命就結束了。但這就像是你家裡的電視機壞了，屏幕黑了，聲音沒了，但是原本那部電視劇的信號消失了嗎？沒有，信號依然存在於虛空中，依然完整無缺，只是這個叫做身體的電視機壞了，接收不到了而已。你逝去的親人就是那個壞掉的電視機，而他們的靈魂，那股承載着所有記憶和情感的信號，依然在宇宙中永恆存在。你可能會說，這只是理論，有證據嗎？好，那我們來聽聽真正的重量級人物怎麼說。2020年諾貝爾物理學獎得主，英國著名的數學物理學家羅傑·彭羅斯爵士 Sir Roger Penrose， 他是霍金的導師，也是這個時代最聰明的大腦之一。
他和美國麻醉學家斯图爾特·哈梅罗夫提出了一個震驚科學界的 OR 理論，還原目標理論。簡單來說，他們在大腦的神經元裡發現了一種微小的結構，叫做微管 microtubules。以前科學家以為這只是細胞的骨架，沒什麼大不了。但彭羅斯發現，這些微管結構非常特殊，它們竟然具備處理量子信息的能力。這意味着什麼？這意味着我們的大腦不僅僅是一台生物電腦，更像是一個量子接收器。彭羅斯認為，我們的靈魂其實就是儲存在這些微管中的量子信息。重點來了，請仔細聽。當一個人的生命走到盡頭，心臟停止跳動，血液停止流動，微管失去了量子狀態，但是微管裡面的量子信息並沒有被銷毀，因為在量子力學的世界裡，量子信息是不能被毀滅的。Quantum information cannot be destroyed。這些信息會瞬間脫離大腦，逃逸出身體，回歸到更廣闊的宇宙背景中。哈梅羅夫有一段非常感人的描述：當心臟停止跳動，微管裡的量子信息並沒有死，它只是回到了宇宙。如果這個被搶救回來了，也就是瀕死體驗，這些信息會瞬間回到微管裡，病人會醒來說：我看見了白光，我看見了去世的爺爺。但如果這個沒有被救回來，那麼這部分量子信息，也就是我們所說的靈魂，就會以量子的形式永遠存在於身體之外。這不就是我們老祖宗說的魂魄離體嗎？這不就是那句化作千風嗎？原來那些詩句不是安慰人的謊言，而是最硬核的物理事實。你的親人並沒有真正死去，他們只是從物質態轉變為了量子態，他們脫下了沉重的肉身，回歸到了一個更自由、更廣闊的維度。這不僅僅是安慰，這是科學給我們的希望。為什麼在親人離世後，你有時會莫名其妙地感到一陣悲傷？為什麼你會突然聞到一股熟悉的煙味、飯菜味，或者那個人身上的味道，哪怕周圍根本沒有人？為什麼在夢裡，他們的觸感是那麼真實？醒來後，枕頭濕了一片，這僅僅是你太思念他們而產生的幻覺嗎？心理學家可能會說這是悲傷反應，但量子物理學家會告訴你，這可能是量子糾纏 （quantum entanglement）。這是連愛因斯坦都感到困惑，稱之為鬼魅般的超距作用的現象。什麼叫量子糾纏？簡單來說，如果兩個粒子曾經發生過相互作用，它們之間就會建立一種神秘的連接，無論它們後來相距多遠，哪怕一個在地球，另一個在幾百億光年外的宇宙邊緣，它們依然是一體的。只要其中一個粒子的狀態發生了改变，另一個粒子瞬間也會發生相應的改變。注意，是瞬間，不需要時間。這種感應超越了光速，超越了空間。現在，請你看看你自己，再想想你逝去的親人。我們要知道，人類的身體也是由粒子組成的。你和你的父母、你的愛人、你的孩子，你們在同一個屋檐下生活了那麼多年，你們呼吸着同樣的空氣，你們擁抱，你們親吻，你們共享喜怒哀樂。從物理學的角度來看，你們身體裡的無數粒子早就已經發生了深度的量子糾纏。這種糾纏不會因為肉體的死亡而斷裂。當他們的肉體消亡，他們的意識回歸到量子態，散布在宇宙中時，那個和你產生過糾纏的量子部分依然和你緊緊相連。這就能解釋那些科學無法解釋的靈異現象了。為什麼會有母子連心？為什麼至親離世的那一瞬間，遠在千里之外的你會突然心慌？因為你們是糾纏在一起的量子對，當它那邊發生劇烈能量波動、死亡、狀態躍遷時，你這邊瞬間就感應到了。所以，朋友們，請相信你的直覺。當你深夜獨自流淚，突然感覺被一種溫暖包裹時，那不是錯覺，那是已經化為量子態的它感應到了你的悲傷，正在跨越維度，給你一個擁抱。那個擁抱沒有溫度，沒有重量，但它通過量子糾纏直接作用於你的靈魂。愛不僅僅是情感，愛是一種物理現象，愛就是量子糾纏。只要糾纏還在，你們就從未真正分開。如果說量子糾纏解釋了聯繫，那麼接下來這個理論將解釋去向，它們變成了量子態，去了哪裡？這裡我們要引入量子力學中最燒腦、
但也最令人充滿希望的理論——多世界詮释 （Many Worlds Interpretation）， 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平行宇宙。1957年，普林斯顿大学的物理学家休·埃弗雷特提出了这个理論。他認為，在量子世界裡，每一次觀測或者選擇都會導致宇宙的分裂。如果你早上糾結是喝咖啡還是喝茶，在你做出決定的那一刻，宇宙分裂成了兩個。在一個宇宙裡，你喝了咖啡；在另一個宇宙裡，你喝了茶。這兩個宇宙互不干擾，平行發展。那麼，把這個理論放到生死的大問題上，會發生什麼？在我們的這個宇宙，我們暫且叫它 A 宇宙裡，很不幸，你的親人因為疾病、意外或者衰老，身體機能停止了，醫生宣布了死亡。你在這個宇宙裡痛不欲生，舉辦葬禮。但是，根據多世界詮釋，在那個決定的瞬間，宇宙分裂了，一定存在一個 B 宇宙，甚至 C 宇宙。在那裡，那場車禍沒有發生，那顆癌細胞被免疫系統殺死了，那個意外被避開了。在那些平行宇宙裡，你的親人依然活着，他們依然在那個平行時空裡和你一起吃晚飯，一起看電視，一起因為瑣事爭吵，一起大笑。他們的故事並沒有結束，只是在這個 A 宇宙的劇本裡，他們的戲份殺青了。但在 B 宇宙的劇本裡，他們還是主角。甚至有科學家提出更為大膽的量子永生概念，因為意識是量子的，它不會消失。當在這個宇宙的肉體無法承載意識時，意識可能會無縫切換到另一個還活着的平行宇宙中繼續體驗。對於逝去的人來說，他們可能根本沒有覺得自己死了，他們可能只是覺得自己做了一場大夢，醒來後發現自己沒事，繼續生活。所以，當你因為思念而痛哭的時候，請閉上眼睛。想象一下，在隔壁的那個平行宇宙裡，此刻陽光正好，他正坐在熟悉的沙發上，手裡端着一杯茶，看着窗外的風景。他過得很好，沒有痛苦，沒有病痛。雖然我們在三維空間無法相見，但從更高維度的視角來看，我們依然在同一片量子海洋裡共存。這也就是為什麼很多經歷過瀕死體驗的人醒來後都不再害怕死亡，因為他們瞥見了那個真相。生命是一條生生不息的長河，這裡斷流了，必定會在那裡匯入大海。既然他們在平行宇宙或者以量子態存在，為什麼我們看不見？這就涉及到了維度的問題。我們生活在三維空間，長、寬、高加上時間是四維時空。我們的感官、眼睛、耳朵是被設計用來感知這個三維世界的生存工具。這就好比一隻螞蟻在二維的紙面上爬，它永遠無法理解什麼是高度。你站在它頭頂，它看不見你，因為它沒有向上看的維度。去世的親人，當他們脫離肉體，他們的意識頻率提升了，進入了更高的維度，也許是5維、6維，高維生物可以看見低維生物，但低維生物看不見高維生物。也就是說，他們現在可能就站在你的房間裡，看着你哭泣，試圖撫摸你的臉頰，大聲告訴你我沒事，我在這裡。但是你的眼睛接收不到那個頻段的光波，你的耳朵聽不到那個頻率的聲音，你們就像處於兩個不同頻道的廣播，信號充滿了空間，卻無法在這個維度解調。但是有一個時刻是例外，那就是當你做夢的時候。現代腦科學無法完全解釋夢境，但量子理論認為，當人進入深度睡眠 REM 時，大腦的松果體會分泌特殊的化學物質。這一刻，大腦的頻率會發生改變，不再受三維感官的束縛。你的意識稍微掙脫了肉體的鎖鏈，進入了游離狀態。這時候，你和高維世界的通道被打開了。這就是為什麼夢見去世的親人往往感覺特別真實。那不是你日有所思夜有所夢的虛構，那是你們的意識在量子層面的一次短暫重逢。在夢裡，他們往往看起來更年輕、更健康、更光彩照人，因為那是靈魂本來的模樣，沒有病痛的折磨。他們通常話不多，只是看着你笑，或者告訴你我很好，別擔心。這其實是他們在那個高維世界給你發來的平安報。他們拼盡全力，利用你睡眠時意識最薄弱的窗口，跨越維度來見你一面。目的只有一個，讓你放心，讓你繼續好好活着。所以下次夢見他們，不要哭着醒來，要笑着說
謝謝你回來看我，我知道你在那邊過得很好。既然量子力學告訴我們靈魂是不滅的能量，那我們為什麼還要費盡周折投胎到這個沉重、脆弱還會生病的肉體裡來走一遭呢？直接當個自由自在的量子光球不好嗎？為了回答這個問題，我們需要再借用一个物理學概念，熵 entropy。 宇宙的法則趨向於熵增，也就是從有序走向無序，從熱走向冷，最後歸於死寂。但生命是宇宙中唯一的逆流，我們在抵抗熵增，我們在無序中創造有序，我們在虛無中創造體驗。著名的物理學家薛定諤，就是養貓的那位，在《生命是什麼》裡說過，生命以負熵為食。請把你的身體想象成一套生物宇航服，地球就是一個環境惡劣、引力沉重、充滿了挑戰的訓練場。你的靈魂，那個高維度的意識，穿上了這件厚重的宇航服，肉體降臨到這個三維世界。為什麼要穿宇航服？因為只有通過這具肉體，你才能感覺到痛，感覺到冷，感覺到擁抱的溫度，感覺到流淚的鹹味。在高維度的量子世界裡，一切都是瞬間的、全知的，沒有時間和距離，也就沒有了過程的快樂。只有在這裡，在地球上，你才能體驗愛與被愛的全部過程。你的親人，他們之所以離開，是因為他們的宇航服壞了，或者他們的訓練任務已經圓滿完成了。他們脫下了這件沉重的衣服，如釋重負地回到了那個輕盈的世界。我們常說 rest in peace 安息，其實從科學角度看，那是一場盛大的畢業典禮。他們帶着滿滿的記憶、數據，那些和你共度的美好時光，那些愛過的瞬間，回到了宇宙的數據庫。所以不要覺得他們很可憐，也不要覺得他們很孤單。相比於還要在地球上繼續面對房貸、工作、生老病死的我們，他們其實已經下班了，正在享受屬於他們的寧靜與自由。明白了這一切，作為被留在這個世界上的我們該怎麼辦？是不是要整日以淚洗面，沉浸在悲傷裡？恰恰相反，還記得我們在第二部分講的量子糾纏嗎？這是最關鍵的一點，請一定要聽進去。你和逝去的親人依然處於量子糾纏的狀態，這意味着你們之間的能量是雙向流動的。如果你在這裡整日痛苦、絕望、自責，甚至想要放棄生命，這股低頻的負能量會通過糾纏通道瞬間傳導給那個世界的他們，這會讓他們感到不安，感到心碎，甚至會牽絆他們，讓他們無法安心的在那個維度進修。這就好比風箏，你在地上，他在天上，你是那個拿線的人。如果你手中的線全是淚水和沉重，風箏就飛不高，飛不穩。反過來，如果你能振作起來，如果你能帶着他對你的愛，好好吃飯，好好睡覺，去看不一樣的風景，去體驗更多的快樂。當你開懷大笑的那一刻，那股高頻的金色的正能量也會瞬間傳導給他們。他們會感應到，啊，我的孩子、愛人現在很幸福。這種幸福感是你在三維世界燒多少紙錢、磕多少頭都換不來的供養。所以這一生最好的祭奠不是哭泣，而是替他好好活着。你要用你的眼睛替他去看他沒看完的世界，你要用你的嘴巴替他去嘗他沒吃過的美食，你要用你的雙腳替他去走未走完的路。你要把他那份生命疊加在你身上，活出雙倍的精彩。當你老去，當你也到了脫下宇航服的那一天，當你在那個光明的出口再次見到他時，你可以自豪地張開雙臂對他說，你看，這沒有你的日子裡，我把你留給我的愛活成了最美的樣子。這才是真正的重逢。視頻的最後，我想講一個小故事。有一個小男孩問媽媽，爺爺去哪了？媽媽說，爺爺去了一個很遠的地方旅行。小男孩問，那他什麼時候回來？媽媽想了想，說，他不會回來了。但是因為他太愛你了，所以他把自己變成了星星，變成了風，變成了你路過的每一朵花。只要你記得他，他就從未離開。是的，遺忘才是真正的死亡。只要你的記憶裡還有他的笑臉，只要你的心裡還有他的位置，他就永遠活在你的量子場裡。著名的物理學家愛因斯坦
在他的摯友貝索去世時，給貝索的家人寫了一封信，信裡寫道：現在他比我先一步離開了這個奇怪的世界，但這毫無意義。對於我們這些相信物理學的人來說，過去、現在和未來之間的區別，只不過是一種頑固而持久的幻覺。朋友們，不要害怕，所有的離別都是為了久別重逢。我們所有人終將在那個星星璀璨的地方匯合。在那之前，請你擦乾眼淚，請抬頭看看天空，哪怕是白天，星星也在那裡，只是被陽光遮住了，就像他們也在那裡，只是被生死遮住了。帶着這份跨越維度的愛，勇敢地向前走吧，因為你的每一次心跳都是他在為你加油。這個影片獻給所有失去過摯愛的人。如果你覺得這個視頻給了你一點點力量，或者你想起了某個人，請在評論區留下他的名字，或者一句你最想對他說的話。我相信，在這個量子糾纏的網絡裡，這句留言他一定能看得到。